近日，乐华阁楼女团成员王一然在韩国参加综艺，向太极旗敬礼，引发争议。她11月1日直播回应，我觉得我比任何人都爱祖国，我为自己是中国人感到骄傲，就莫名其妙的被拘了。还表示，我也经常想到哪儿都说中国话，但在韩国活动就会受限制，公司会让我们小心一点。限制吧，所以要小心点。